你同时开5个 agent 人，却先忙成了项目经理。解法不是多开窗口，只找一个经理 agent。我看到过一个艺人公司经营者的早期实验，他在手机里说帮我做个官网，经理先把这句话写成工单，编码 agent 执行，另一个 agent 验收。这条视频就拆开这条链，看他怎么替一个人接走派工、验收和反馈。他给系统定了条规矩，尽量只用手机办公，所有要求只发给经理 agent。如果手机语音交代不清，就先改系统，不回桌前再开更多窗口。手机当然不适合所有工作，这个限制会逼你写清操作规则。过去很多动作靠鼠标和窗口维持，人的短期记忆也在里面撑着，现在都要让机器看得懂。经理 agent 不负责长时间写代码，他要保留上下文，判断优先级，还要随时接收新信息。经理一旦钻进2小时的编码任务，新要求就可能没人接，前后2件事也容易混在一起。经理先判断要解决什么，再把边界清楚的任务交出去。工单用 Markdown 写，里面要有目标和背景，还要写清提交物和验收条件。手机里一句帮我做个官网，到这里才变成机器能接手的任务。OpenAI 给这种结构起了个名字，叫做 Agents as Tools。 经理保留对话控制权，专业 agent 只接有限任务，做完再交回结果。人不用记住5个入口，也不用在5段对话之间搬运上下文。公司里只有他一个人，系统里有一个经理，他带着4个执行 agent，4个方向分别是产品设计和编码，还有测试评审和客户成功。岗位名可以换，工作顺序不能乱。人的意图先变成工单，再进入执行和独立验收，客户反馈最后回到新工单，同时开5个窗口，看起来也有5个 agent， 可派工催进度和验收还是由人完成，上下文也要由人搬运。换成单一经理入口，系统才开始接手这些管理动作。Anthropic 也复盘过这类编排，任务目标和输出格式要写清，能用什么工具看哪些资料也要限定，说明太模糊 agent 不会自动变聪明，他们更可能重复劳动或者漏掉工作，也可能一起跑偏，光有工单还不够。模型外面还需要一层 harness， 也就是运行框架。 harness 会扫描任务，启动工具，它还要保存结果，记录状态，处理异常。模型负责理解和生成， harness 负责让工作按规则往前走。模型再聪明也补不齐管理流程，需求要不要追问，什么时候算完成，失败以后退回哪一步，这些都要提前写成规则。执行和验收要分开，编码和验收最好别用同一套模型或工具，一个负责写，另一个只按标准找错。写代码的 agent 自己检查，很容易觉得写得挺好，人也一样，脑子里有实际没写的东西会被自己自动补齐。换一个 agent 来看，他不知道作者原本想什么，他只能检查交付结果。 Anthropic 也给他起了个英文名 Evaluator Optimizer， 一个模型生成，另一个模型评价，然后再根据反馈修改。同一个网页人手可能20分钟交差，执行和验收 agent 却可能跑2-3个小时，中间要来回20-30轮，机器花的时间更多，人不用盯住每一轮。他用计算时间换走了人的重复检查，但独立验收不能只是再问一个模型，前面要有验收标准，后面要记录失败原因，再把问题派回去。没有这些规则，2个 agent 只是在轮流发表意见，循环再多也不一定更接近交付。交付以后流程还没结束，客户会说某个步骤不好用，也会提出新需求或者留下失败记录。很多小公司的问题就断在这里。以前反馈要经过客服、产品研发和测试，大家都听见了，却没人把它变成下一张工单。这套系统会定时扫描反馈，能处理的问题直接变成新工单，再回到执行 agent， 客户的话进入工单，才算真正进入后续开发。经营者仍把大约1半时间放在客户沟通上，另1半时间用来打磨 harness。 目标不是躲开客户，而是把时间留给真正需要人的沟通，省下来的主要是信息搬运和进度跟踪，还有重复验收。这类做法更适合房产经纪、咨询顾问和律师，一个人常常同时做获客、排期和文档，还要跟进和交付，他很难为每个环节单独招人。传统 CS 往往把一个问题做深，可独立经营者每天可能有10类小事，最后要维护10个账号、10套配置，还有10个管理后台。agent 产品把入口换成对话，人只说要完成什么，系统可以调用10几种工具和能力，适合交给多 agent 的任务通常会重复，结果可以检查，失败以后还能由人修正。一次性的高风险判断不适合直接自动跑，没有验收标准的任务也不适合，成本也得算。 Anthropic 披露过一个数字，这是它的多 agent 研究系统 token 消耗很高，大约是普通聊天的15倍。多 agent 要留给价值高能并行的任务，它擅长并行搜索和交叉复合，任务依赖太强时，所有角色都得共享上下文，这时效果未必更好。这仍然是一场很早期的实验，它不能证明艺人公司已经普遍跑通，复杂企业项目也没纳入，里面太多地方还得人判断。agent 在高风险行业犯了严重错误，比如房产、法律和医疗，谁负责？在这种模式下，最终责任仍由使用者承担。如果供应方要负责，收费方式也会变化，一句免责声明不够，责任归属会直接改变产品设计。agent 能拿什么权限？哪些操作必须人工确认？日志要保存多久？这些都要从责任往回推，它还会决定到底收软件费还是服务费。OpenAI 把这些检查叫做护栏，英文是 guardrails，
它会检查输入、输出和工具调用。NIST 也强调可信和风险管理，从设计到使用，每一步都要管风险。放到法律、医疗、财务和交易里，边界可以很清楚。Agent 可以收集、整理、起草和提醒，签署承诺和付款仍由责任人确认。关键判断也一样 ，Agent 可以参与决定，责任不会自动转给机器。普通团队没必要一上来就建5个 Agent， 先选一条能走完的小工作流，先别做一个宽泛的市场 Agent， 可以把客户访谈整理成需求清单，再交给负责人确认。这件事有输入、有输出，也有明确的结束条件，然后把执行和验收分开，一个 Agent 做，另一个 Agent 按标准检查，先看结果能不能稳定变好，再决定要不要增加角色。角色要从失败点里长出来。经理忙不过来，就加执行角色；自检总漏错，就换独立评审；客户反馈总丢，再补一个入口。不用照抄人类公司的部门名称。回头看，5个岗位名并不重要，真正有用的是那条工作链：经理接意图，工单接任务，执行者干活，评审者挑错，反馈再推动下一轮。开5个窗口，管理工作还是落在人身上，工单、验收和反馈持续运转，系统才算接手工作。如果这套方法对你有用，可以先收藏。你最想交给 Agent 的工作流是什么？也可以留在评论里。我会把 AI 讲成业务里能用的判断。关注我，点赞，收藏，下次继续看。